大家想不到就对了，想谈恋爱的感觉吧。我没有，我没有，我没有。Hello, Cosmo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俊凯。其实这个概念的意思就是在未来的时间就会有无限可能的意思，就是在各个领域都会去尝试的意思。其实我觉得，因为我们这个演唱会的策划，它是就是分了三个阶段嘛。其实我比较期待的是最后那个阶段，因为它那个阶段是其实就是对未来的一个描述。对，就是有很多不同的一些曲风组合在一起。其实小时候听老歌也比较多嘛。这个歌我觉得也比较好听，而且，也需要一首这样的歌去，就是让自己休息一下。因为，无边界嘛，就是无限可能，就是大家想不到就对了。最近啊，就是每天早起的时候，工作的时候就觉得太。我朋友圈的话，我很少发朋友圈，就是那种偶尔发一条那种。最近发的这首歌叫做《流星》，这个歌呢就是那种比较有态度的一首歌吧。然后呢，就是诠释出自己的态度这样子。然后演唱会上那首会发行的叫《吸引力》，它是一首。比较甜甜的歌，就是唱起来就会有一种想谈恋爱的感觉吧。我没有，我说大家听的时候，唱的人是没有的。就电竞选手，夏天吧，非常紧张，隐形的翅膀，手机壁纸就是那个，就是你的名字的一个。天空的图，流星，对对对，流星。